我是杰西。此刻，我们三小队借助宝物的掩护，成功抵达外城。在这狙击模式中，本就处处隐藏危机，再加上雾霾的掩护，我必须拿出200%的专注力，不然很有可能被人一枪毙命。这就是狙击战场的残酷。前面有坏人。略一搜索物资，我就完成了武装。知会一声队友，我独自前出，在房顶隐藏下来，谨防敌人偷袭。很快，耳机中就传来了脚步声。一个人而已，也敢来骚扰我们？这也算是一位良心的快递小哥，给我们送来妹控幺四一把，总算是解了麦克和狐狸的燃眉之急。嗯，又来一个，正好我们还缺一把妹控，兄弟，你带了吗？有了这支慷慨的小队支援，我们已经武装到了牙齿。冒着小雨，我们开始向山顶转移，本打算在这里休整一下，没想到麦克竟说这里他死过，还是被三队围攻。这画面太美，我竟忍不住回想他的惨样。哎，算了，继续赶路吧。嗯，左侧有人。此时身处圈外，我们并没有停止移动，而是紧盯目标继续前行，好像是两队在打架。身为一个和平主义者，路遇打架斗殴岂能不劝架，都给我住手。嗯，欠架的都打，当我的妹控幺四是白给的吗？走你。本以为这就该消停会儿了，没想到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非逼我们上去打他，何必呢？哎，跑毒呢兄弟，好巧我也是。刚才的枪声就在附近，可人好像是消失了一般。想躲过我雌鹰一般的双眼，你还是太嫩了。一波短暂的交火，连着只剩最后一个。在狐狸的精确定位下，我们锁定了他的藏身之处。借助掩护，我不断丢出手雷，可对方却不为所动，有些反常啊。这种情况下还能一动不动，不是掉线就是没人，总感觉狐狸在密谋着什么。哎呀，不好，原来狐狸又想献祭我和 Mike。 狐狸你变了。拉起 Mike， 浓雾也渐渐散去，为了安全我们兵分三路搜寻敌踪。嗯，他还在山顶。此时即将缩圈，杀红了眼的两个男人一高一低将他堵在了圈外。此时我需要给胜利夯实基础。狐狸倒地， Mike 倒地，敌人倒地，队友祭天，法力无边，果然撑不起我。我是杰西，谦虚谨慎，组织到盟，我还会回来的。